你好，我是郭文吉，欢迎收看成大医院电视健康讲座。根据台湾睡眠医学会的统计，台湾民众每5个人就有一个睡眠障碍，其中就很多人需要长期依赖吃安眠药才能够一夜好眠。所以对现代人来说，好像睡一觉已经变成一件很奢侈的事。那至于什么是睡眠障碍，睡觉动来动去无要紧不，或者是睡不好有需要看医生吗？我们今天都要好好跟大家来分享。那今天节目非常的重要，请大家千万不要错过。在现场我们邀请到的是成大医院神经科叶哲君医师，那请叶医师先跟观众朋友打声招呼。各位电视机前面的观众，大家好，我是成大神经科叶哲君叶医师。好，欢迎叶医师哦。那医师，我们今天谈这个睡眠障碍，真的是很多人的困扰哈。那当然，第一个大家联想到就是失眠哦。那很多人都说他常常失眠，那整晚都睡不着。但是在我们整个医学的定义上面，它需要符合什么条件才叫做失眠？失眠呢，就是一般可能我们会说失眠可能有分2种类型啊，一种就是看你，一个是比较难入睡呢，或是说你比较难维持这个整个睡眠这样哦。那一般可能就是你有这些困扰，可能1个礼拜超过3天哦，这个情形有持续到1个月以上的话，那可能就是有达到我们所谓定义的失眠。所以他失眠情况应该是慢慢累积，所以他病程上会越严重这样。对，那病程可能我们会分，可能就是，假如说1个礼拜内啊，或是1个礼拜到3个礼拜，这种都比较短暂的时间，可能这个病人他可能本身有些情绪，或是说他身体有什么样的不舒服，或是他工作上轮班，或是说他有坐飞机，他有时差的问题，这些都可能可以透过一些调整就可以自己恢复过来。但是他假如说已经到达3个礼拜以上或到1个月的话，那可能就已经达到就是有障碍的程度，可能需要寻求专业的协助这样。是，那医生提到这个跟失眠跟情绪跟压力的关系哈，那我想失眠的情况哦。有人说是冰山上一角，那冰山下最常见就是情绪障碍跟生活压力哈。那请医生谈谈造成这个睡眠障碍原因大概有哪一些？那一般睡眠障碍的可能原因当然就是原因很多，但是最主要的可能可以分4大类。第一个是这个病人他有没有什么样就是生理上的疾病他有什么样精神上的疾病是或是说他现在有在使用什么药物，药物也有可能有一些副作用。是。那最后就是说他的工作他是不是在从事一个轮班的工作？那他有没有他有去坐飞机旅行，他有一个时差的问题，这样是上述都是一些比较高风险的一些特别注意哈。那我想说，有人他觉得躺在床上翻来覆去啊，辗转难眠，就是很难入睡哦。那相关失眠有哪些的分类？分2种类型，一个是比较难入睡，一个是难维持他的睡眠。那依时间当然又有分，刚刚也有讲过，就是说分它是短期短暂或是到长期以下是常见的分类是这些。是啊，确实有些人是睡不好或睡不着，有些人是睡太多变成嗜睡，就睡了很久就觉得还是很累，没有睡饱。那它的原因大概是就是他可能就是这个嗜睡，当然我们刚刚提到的睡眠，你假如说晚上睡不好，那白天可能他就是会嗜睡，这是常见的一个原因。那再来就是说，他有没有怎么样，就是睡眠呼吸的问题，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他晚上也睡不好，所以变成白天也会变成嗜睡。那再来就是说，他有没有一些比较跟基因有关的一些，或像免疫一些有关的疾病，像是猝睡症他猝睡症晚上睡觉。他都睡得很好，但是白天他就是会嗜睡这样或是说一些老年退化的问题，包括失智，他可能晚上睡眠状况也不好，白天也会变成嗜睡这样。哇，所以这个都需要很详细再进行评估才知道什么叫嗜睡这样子那我想各级现在学校开始开学但是有不少学生这个放暑假的习惯晚睡晚起，然后一下子要恢复一大早起床上学，所以他就出现了所谓的这个睡眠节律失调症，或者衍生相关的睡眠周期的一个症候群这跟观众朋友来说明一下。那这个就是所谓睡眠节律的问题它就跟一般的失眠不太一样，它可能就是像现在有一些我们的人，现在包括比较年轻的族群
小朋友啊、青少年，可能就是习惯晚睡。那他这个晚睡，假如日积月累，他就可能会产生一个睡眠周期的紊乱哦。那像老年人，他可能会比较不一样，他是比较早睡哦，但是比较早睡不是在一般我们就是习惯的那个睡眠时间去睡的话，这长久以来也是会出现一些节律的障碍哦。所以过早睡或过晚睡哦，啊，或是说刚刚有提到说坐飞机哦，啊，或是说就是有出现一些时差的问题，它也会造成我们睡眠节律的一个混乱这样。所以说，不管是这个所谓的这个生理时钟延迟啊，或者提前，那如果一直没有办法调整，我们就还是要找这个专业医生的协助。那医生，这个时候我们再谈一下这个睡眠周期很重要，了解一下睡眠周期的睡眠的过程大概是怎么样变化的。那以睡眠周期来说，我们就以这个表来说哈，我们可以看到，一般假如说以睡眠来说，一个标准的睡眠时间大概8个小时。那以4小时为切分的话，4小时之前大概就是我们说的前半夜哦，4小时之后就是后半夜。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有分几个，旁边的这个纵轴可以看到它有几个分期哈，清醒期，那快速动眼期，那在睡眠的1、2、3期。那我们可以看到比较上面呢，在这个表比较上面的这个周期都是比较接近我们清醒的时候，那比较下面的话就是比较我们说比较深层的睡眠的时间。那我们可以看到，以这个曲线图来说哈，它前半夜我们可以看到说都是一个比较深层睡眠的这个时间，那后半夜的话都可能我们已经到快要醒的这个阶段。那所以这个前半夜我们可以说它是一个我们俗称的说让大脑休息的一个时间。那后半夜的话，可能就是因为我们大脑已经接近要清醒了，所以主要是强调说在让身体的这些包括肢体肌肉的休息哦，这时候应该手脚不会有一些动作的哦。但是假如说在这个时间应该是手脚应该是没有动作、没有张力的状况下，有出现一些动作，可能就是暗示说这有一些睡眠的问题，可能要去探讨这样。那每一个人平均晚上会有几个周期，或者说大概一个周期会多久呢？哦，这周期每个人大概不一定啊，但是平均大概可以看到这个曲线上上下下，所以大概可能就有的人就3、4个周期，有的人就4、5个周期在循环这样。不过大致还是有，就是前半夜啊、下半夜比较偏哪一些睡眠的那个分歧的比较容易出现的时间，还是有一个差别。那假如说这个差别有出现一些不太一样的话，那也暗示说可能有睡眠障碍的出现这样。哦，是。那刚刚提到这个快速动眼期，我们后面会再跟大家做详细的一个说明哦。那所谓这个睡眠周期调整，听说也是突破这个失眠用药的一个很好的方法哈。因为我想重新调整生活规律，才能够这个夜夜好眠，是吗？最好是固定维持你睡眠的这个环境哦，那可能就是要尽量是宁静。那另外就是说时间最好是固定，然后刚刚有提到说有的人可能过早，有时候过晚这样，然后可能会假如说你的时间都不太固定的话，这可能日积月累就会出现我们刚刚所说的一些节律的障碍，可能就会出现这样啊。这种节律性的障碍出现，有时候就反而会被当作它是失眠，那其实它不是失眠，它是节律出现这个节律出现障碍这样。但是有些劳工他真的必须需要去轮班啊之类的，他很难去调整这个事，也是怎么样去建议他？对，就是第一个，我们就可能会建议他说，那他可能要评估他做这个工作，那他是否就是在补眠的时间，他有得到足够的休息。那另外的话就是，他假如说这个他的工作没有办法之后的补眠时间不会让他得到就是足够的休息，那甚至他已经出现一些生活功能的障碍，他不能再好好专心做他现在做的工作，或是影响到他家庭、影响到生活，那我们就可能会请他评估说，是不是要做一个工作的那个更换，那借以这样回到做正常的睡眠节律这样。那一般有提到这个所谓睡眠周期，会提到所谓的照光的治疗，这部分有比较有效果吗？就照光的治疗的话，这个就是我刚刚说节律障碍的这个部分，可能就是我们要分说，它是比较延迟入睡，或是说它比较提早入睡，那照光的时间也是不一样这样。对啊，不过这个可能就是要在特别的，就是治疗的环境，像在
那个睡眠中心先做一个尝试，那之后评估觉得这个病人适合这样的治疗，那之后才请他就回家做一个就是日常生活的调整，这样。OK， 好。我想做一个常见的一个睡眠障碍，就是指的所谓睡眠动作障碍哈。这个我们刚刚提到有所谓快速动眼期的一些过程，或者是所谓不灵腿。那我们请医生来谈这怎么回事哦。那我们简单说动作障碍呢？为什么会动作障碍？动作障碍就是说，一般我们人都可以控制自己的肢体的活动，但是假如说你出现一些不自主的动作，这个动作是你没有办法自己控制的话，可能我们就是觉得这个有可能是一个动作障碍。那在睡眠中就会出现的，可能就是我们说在睡眠中出现的动作障碍这样。所以它是完全不自主。现在比如说他已经到了睡眠后半区深层睡之后，他就会不自主会踢啊或者什么这样子吗？对，就是我们可能会分，就是前半夜和后半夜都有。假如说有发生一些不自主的动作，可能有不同的动作障碍的出现，这样。那其实都会有这样。OK， 那我就谈前半夜有所谓这个大家很熟知的夜游、梦游这样子的状况的。对，那一般就是我们常知的，就是有一样夜游啊、梦游啦，应该是说梦游。那一般就是比较在小朋友啊、青少年可能比较容易好发这样。那他的动作可能就是比较是复杂性，但是可能就是他的动作有可能是一个他很习惯的，我们可以觉得平常的脚在正常时间看，它是一个很正常的动作。譬如说他去刷牙、去洗脸啊、去开冰箱拿东西，或是在家里的一些环境，譬如说他去他熟悉的环境做什么事情。但是他假如说发生在不正常的时间，那我们可能觉得这是有问题，或者说他一些不适切的行为，他有一些随地便秘的状况。那事后再去问他，他没有什么记忆这样。那可能就是不用特别说一定要怎么处理，但是就是注意说保护他的安全，不要让他在这个梦游过程中可能会去跌倒，会去怎么样受伤。那多半是他这个问题大家都自限性，可能就是年纪比较长之后，可能就是会消失这样。长大就是自然会消失。对，可能就是这个就会慢慢减少到消失这样。为什么会不要刻意把他叫醒？我觉得那不是家长看到会很担心，他说赶快把他唤醒，这是不用吗？就是叫醒吧，一般是说叫醒有时候就是因为其实他还是在一个睡眠周期的进行，你可能叫醒的话可能会造成一个就是睡眠周期的这个混乱这样，所以我们一般就是强调上就是保护他的安全那除非说他真的有什么危险，他可能要跌倒了或什么那我们可能就是做一个保护的动作，但是就是不用刻意一定要把他吵起来这样有时候把他吵起来，反正他就是会造成一个睡眠周期的那个混乱这样。所以他如果去冰箱拿东西再回去，他就会自然再回去睡着这样吗？对，就是看他这个过程有没有出现一些危险，然后多半都是他可能会回去，或是说他就到另外一个环境，就在那边就是会继续他的睡眠这样。还蛮特别的我想另外还有一种就是睡不好的情况，甚至是让枕边人不堪其扰，就是说另一半睡觉的时候就是腿会抽动很规律性的震动，那已经严重影响到睡眠这个一定要来求诊是不是？对，那就是这个肢体的抽动那这可能都比较在我们一般就可能我们社会上常会听到说像不宁腿像不宁腿这样的问题。那像不宁腿的话，病人多半都会有一些脚，他都会有一些感觉的障碍，他都会跟你说，他觉得他的脚好像有虫在爬，很痒或很麻，或是有什么烧灼感这样。那多半都会有一个很想动一动的那个就是冲动，那可能动一动他就会觉得比较舒服。但是不动的话，这个困扰就是又会出现。那在一个晚上可能就是反复的出现这样，每次都到那种快要睡醒的时候就发生这样，造成很大的困扰这样。所以有时候常常听说这个枕边人被他打的这个鼻青脸肿都有，甚至他自己也不小心跌倒骨折了之类的。主持人讲的这个应该是我们等一下比较会提的，就是快速动眼期的这个睡眠障碍这样。OK， 所以那个所谓不灵腿症也不是所谓的这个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它就是算一个脑部的退化嘛。
这个不宁腿呢，它主要的可能就是形成的原因，我们就要分几个，一个是原发性，原发性就是找不到什么原因，那次发性的常见可能就是我们要查查看病人他有没有这个贫血的问题呀、他肾脏功能有没有问题这样或是说他本身就有一些神经的病变那或是说它的有一些循环的问题那只要排除这些问题的话，我们可能就是把它说它这个比较是原发性这样有的是说脑中缺乏一些激素不过就详细的病理机转到现在还不是说很清楚，但是有几个可能的原因就是我们对病人的观察和研究所得。所以这部也有提到一个所谓这个多频道睡眠的一个检查，这部分是医生跟我们再给我做说明的。那多频道的睡眠生理的检查呢，以下就是给大家看这个图，这个是在我们成大睡眠中心的，就是在做治疗的过程。那可能就是我们就是模拟一个比较舒服的睡眠的环境是。那可能在病人的包括说他的鼻子啊头部还有就是肢体我们做一些就是生理讯号的监测，包括说呼吸、心跳还有就是脑波的部分，还有肢体的一些动作。那我们就在这个环境让病人就是睡一晚睡一晚。那我们同时也是会有这个就是录影。那透过这一晚的这个观察还有一些生理讯号的这个取得，我们就看看病人他的问题主要出现在哪里这样。那协助我们做一个综合性的诊断这样。我看到线上那些人好像很多都是应该是有线，对不对？但现在进展到无线会比较方便，不会，对不对？对。那我想现在就是到无线的这个阶段，包括说蓝牙很多新的一些生理监测仪器在进步，所以之后可能就是我们会朝着就是让病人越接近他平常睡眠的状态这些线路当然但是这些线路就目前可能还是必须这样。OK 好。那我刚刚提到这个梦游跟这个不宁腿症都是前半夜的异常，那后半夜就是刚刚提到一个快速动眼期的一个行为异常，那这个是如何？医生这边有一个比较临床实际的案子跟我们说明。那就是我这边举出一个例子，就是一个66岁的阿伯那他就是来到就是外科那个就是急诊，那他是一个脸部的颜面骨折那一般颜面的骨折我们可能想他这是怎么样的受伤，是车祸还是什么？在细问之下来发现他是从床上掉下来，然后造成这个脸部的骨折。是。那事后再更多去追问，去问他的就是太太太太说就是最近都会大概将近这几个月都会听先生好像说他就一直在做梦的状况这样有时候也会听到他好像在睡眠中念念有词甚至有时候会有一些拳打脚踢甚至有时候打到他这样，睡觉起来都发现自己都莫名的出现一些OC的状况这样。那这个外科医师一听觉得这个病情不单纯，就把它转给我们睡眠的这个特别门诊。那经过医师综合的问诊和检查，就发现说他可能是这个快速动眼期的障碍这样。所以我们谈这个快速动眼期障碍，大概还怎么样我们去做诊断，然后去治疗这样。对。那我们知道刚刚有提到说快速动眼期，其实说虽然我们眼睛开始有一些动作，要接近就是要醒的状况，但是肢体其实是没有张力，就是一个最放松的状态。但是假如说这时候出现一些那个肢体的动作，那可能就是有问题。那一般我们就是像刚刚的例子，我们问诊，我们问他的，一般问本人可能他没有办法很好的讲，但是问枕边人他大概都可以跟你讲得很清楚这样。是。那病人之后对他的梦境他也都，我们有时候做梦会忘记，但病人他这个梦境他都记得很清楚，而且他会跟你叙述的栩栩如生这样。哇，是。对，那可能我们也会透过一些量表问他说，那这个他是不是比较符合这个状况，或刚刚有提到说，透过睡眠多频道的检查，我们有录影，再加上一些生理仪器的监测，可以侦查到他手脚的动作，这样。所以这样提起来，他会拳打脚踢，大部分是噩梦还是这样？对，那大部分其实问起来，大部分都是一些比较不好的梦，然后都是噩梦，可能有人要追他，或是有人说要打他，所以他做的这些动作其实是要回应梦境，就有人打他手要挡，或是他真的要去挥这样，还有人在追他，他好像觉得自己在跑步的状况，好像刚刚那个阿伯他
我后来有去问到这个病人，他说真的有人在追他，所以他好像就是一直跑啊，最后他那个掉落床下的那个感觉，他就觉得他就跌倒了，他在梦境他就跌倒了这样。所以这种情况真的是一定要透过医生正确的诊断跟评估，才能够获得很正确的治疗。那治疗上面我们通常会怎么样进行？那治疗的方面的话，我们可能就是刚刚说透过刚刚的检查嘛，那检查，再来就是说我们会去做一些实验室的检查，看看他身体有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有没有一些离子不平衡的问题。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就给他药物试试看，一般就是目前最有实证的药物就是可能给他就是我们说褪黑激素的那个药物，但目前台湾没有，只有褪黑激素的那个促效剂，或是给他一些像苯二氮平类的药物，给他做一些药物的使用。那之后再透过一些询问，多半就是治疗的那个的状况是非常良好，这样。所以有这样的症状，真的是要及早去就医来诊断治疗，避免这枕边人都受害了这样子哈。那另外最后一个睡眠时候的一个发作癫痫这个部分，也跟观众朋友说明一下。那就是刚刚有提到说，像这些都是在睡眠会出现的动作嘛。那当然有时候就是没有办法区别这些动作，多半我们可能还是会做一个脑波的检查。那有一些像是比较容易在睡眠中产生的癫痫，像是我们的额叶，可能假如说有一些病变会产生的癫痫，它其实也会在睡觉容易诱发，所以就是包括说不拧腿啊，快速动眼期的障碍，还有这个睡眠中产生的癫痫，就是我们常见的一些可能的这个动作障碍，那看起来都很像。那病人和家属的主诉来跟你讲的时候，有时候可能就是你听起来都很像，可是说可能要做仔细的一个区分，因为它的治疗方向毕竟还是不太一样。我想现在很多医院都有所谓这个睡眠中心的这个设备跟这样的一个医疗的模式哦。那跟观众们谈一下，我们成大医院睡眠中心大概有哪一些状况可以帮助可以舒缓这样的睡眠障碍？我们这个睡眠障碍其实它是一个多次专科，就是都可以就是介入的一个疾病。不见得是我们神经科，对，不见得是神经科。是包括说刚刚有提到说有睡眠呼吸出现的问题，那可能就是我们可能会看就是耳鼻喉科医师合作，去检查这个病人，透过这个多频道睡眠检查，看看病人有没有所谓真的是呼吸中止的问题，他呼吸中止是出现是来自脑的中枢的问题，还是说来自周边可能这个呼吸结构真的有狭窄的状况，或是说再来就是说他有其他科，包括说他可能有一些神经科的一些神经退化的问题，就刚刚提到有一些疾病，所以其实它是各个多专科。那我们现在成大医院在睡眠中心的网站，其实也会有提供这些就是睡眠专科的医师的门诊的时间，那就是像各个专科的医师都可以求诊，那就医师的问诊，我们就也有接受过相关的训练。那假如说觉得你这个病人的问题比较接近哪一科的专业，那我们就再帮你转介就是这个医师这样。OK， 那我想综合今天所讲的部分那什么情况睡不好，医生建议就一定要到医院来做诊治这样。第一个来讲就是说。他假如说我刚刚说失眠，他已经这个问题已经1个礼拜超过3天已经超过1个月以上这个自己没有办法，就是借由一些环境啊、情绪的沉淀调整回来，那这可能要就医。第二个再来就是说，他本身可能有一些情绪啊或精神上的障碍，导致说有出现睡眠的困扰，这个可能就是也是要看。那再来就是说，睡眠的时间问他都很正常，但是白天他就是一直在睡，或者白天这个睡眠的时间过久这样，那最后一个就是说今天的有琢磨比较多，就是说在睡觉的时候出现一些不自主的一些动作，那造成睡眠的困扰，这个可能就是也是要求诊的。对，他的睡眠程度可能照顾他主观的这样疲倦的描述这样子，我想那我想接下来还有一些算是迷思，要请医生给我们做一个澄清，就是说，常听到有些人用药来交朋友，不管是他去外面买药，或者是说他觉得他的情况就是失眠，那想要跟观众跟他的亲朋好友来分享，这个您的看法是？
可能有一些病人他会觉得，我吃这个药，然后我的睡眠就是得到很大的改善。那听到朋友或亲人他有这个困扰，那就把这个药给他。但是我觉得这个方式其实就是跟一般的食物啊或一般的礼品是比较不一样，这可能是比较不适合的方式，因为我们其实不了解你的朋友或你的亲人，他的睡眠障碍跟你是不是一样？是。假如说已经有障碍的程度，那可能就是还是要就是请睡眠专科的医师来做一个介入，要做一个了解。那假如说有需要药物，甚至有一些睡眠障碍不需要用药物。我刚刚说病人，刚刚主持人有提到说，像照光的治疗，那也不用药物，那也不是药物，所以这个还是睡眠障碍还是有一些区分，所以可能还是要做一个精确的鉴别诊断，那之后再考虑说使用药物会比较好。那有人是说他前一晚没有睡好，那隔天刚好是假日，我们就可以睡到自然醒，这样的方式是 OK 的吗？一般可能会就是大家这时下比较流行的一个话题，就是说睡眠债的问题。那就是睡眠债的话，其实就是多半我们比如说我们每天都晚睡2-3个小时，2-3个小时，那希望透过一个假日就把它全部偿还完，那其实这个是比较不可能的。我们可能就是还是假日还是要有正常的睡眠周期，但是可能就是我们要分几个假日来把它偿还完，可能透过午休啊，或是透过提早睡1-2个小时这样，可能是比较可以接受。但是说你说要这样整天都在睡把它补完，这应该比较不可能，甚至有时候还会造成睡眠周期的那个混乱这样。OK， 好。那另外就是说，到底需不需要午休呢？有些人建议说，就是小睡一下，或者是有人建议干脆就不要午休。那医生您看法大概是？我觉得对午休的那个看法是比较开放性的，应该就是看个人的，就是工作的那个，就是他的劳累的程度。因为譬如说有一些他的工作比较是劳力密集，中午可能需要打一个小盹休息。这个我觉得是可以的。那当然多半就是会建议，可能就是大概就是3点之前，下午大概3点之前，就是把这个午休完成。假如说超过3点到4-5点，甚至有时候可能会影响到今天这个整个睡眠周期，这可能是比较不建议。OK， 另外我想大家都很理解，就是少喝这个含咖啡因的饮料，避免睡不着嘛。那也有人说是用喝酒来帮忙入睡，那医生你的看法？其实喝酒，包括说有提到说有一些日常有一些食品，然后一些饮料，包括说咖啡啊、酒，有时候就是看这个病人他对这个饮料或是的这个依赖性这样。那一般其实就是咖啡的话，一般会建议大家一天就是，假如说你会担心会影响到睡眠，可能就是不要超过大概一杯，大概就是大概100 cc 左右这样。那假如说一般就是酒的话，其实比较不建议说用喝酒来帮助睡眠，然后其实喝酒它没有办法就是让你的，它可能会它是醉倒，但其实并不是睡着这样。那还是会造成一些睡眠周期的混乱，它也没有办法让你到那个深层的睡眠这样。OK， 好。我想过去大家对于睡眠障碍可能局限在这个睡不着啊，不过我们今天还了解到很多不同原因所造成的睡眠障碍哈。那重点就是大家在认识之后一定要养成这良好的睡眠习惯。那如果有相关的困扰，应该要及早来寻求医师的诊断跟评估，那是不是有用药这个必要，然后来正确服用哦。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叶医师跟我们的分享啊，祝大家都能够夜夜好眠，我们再会。